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高郎讲故事，讲民间传奇、奇闻异事等诸多话题，邀请大家来听今天的故事。民间故事：女子遭人退婚，枯井旁忽然听见异响，她默默撒下一把香灰。明朝年间，永和村的女子阿慧独自在屋里哭了许久，因为她被原本的未婚夫阿成退了婚。在那个年代，被退婚和被休了没有什么区别，岂能不难过？然而她被退婚的原因，竟然是阿成意外看到了阿慧的模样，觉得她太丑。可是阿慧原本是漂亮的姑娘，十里八乡都找不到这么好看的。可是阿慧父母早逝，自幼跟着叔叔婶婶一起生活，她还勤劳善良，孝顺叔叔婶婶，因此叔叔婶婶倒也没有亏待阿慧。毕竟阿慧能帮家里很多事情，而且凭借阿慧的模样，能收一笔丰厚的聘礼。所以他们等阿慧年满16岁，就开始替她张罗婚事，上门提亲的人络绎不绝，其中不乏镇上的大户人家。最终他听了叔叔婶婶的意见，选择了邻村的阿成。阿成原本是隔壁村普通的农民，听说他是个勤劳上进的小伙子，而且人很帅气。因为不甘心一辈子窝在一个小山村，就去了城里做小生意。听说生意做得很好，赚了不少的钱，回到村里买了不少田地，家底殷实，俨然是个小地主。得知阿慧是个漂亮的姑娘，便多次来阿慧家提亲。阿慧本来不同意这门婚事，她对村里的阿信有好感，怎奈阿信家境贫寒，没钱上门提亲。阿慧不想让叔叔婶婶为难，所以莫敢提起此事。再加上阿慧的叔叔婶婶一再的劝说，是为了阿慧将来的幸福着想。他们觉得阿成既然能在城里赚很多钱，说明很有本事，还说阿慧嫁给阿成以后可以衣食无忧，还有丫鬟伺候，这是很多农村待嫁的姑娘梦寐以求的事情。阿慧是个善良的姑娘，也懂得感恩，她也知道叔叔婶婶选择阿成是为了丰厚的聘礼，所以她最后同意了他们的建议。可是几个月前，阿慧即将嫁人的时候，她忽然得了一场怪病，不仅皮肤变黑，脸上还长了不少的斑点，而且脖子也变粗，看上去挺吓人。起初阿慧的叔叔婶婶还请人来替阿慧治病，然而几个月过去，仍然不见好转，便灰心丧气，觉得阿慧是个拖累，对她的态度急转直下，开始指桑骂槐。而阿慧整天只能待在家里，不敢出门。不过她并没有闲着，帮着纺纱织布，挣钱替补家用，希望自己的病能够好起来。然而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很快阿成知道了这件事情。他以前曾经见过阿慧，对她是120个满意。可是自从听说阿慧变丑了之后，他一直想见一见阿慧。起初阿慧和他叔叔婶婶寻找借口，不让阿成见阿慧的面，尤其是阿慧的叔叔婶婶，希望瞒天过海将阿慧嫁出去，换回聘礼再说。可是前几天，阿成突然闯入了阿慧的家里，见到阿慧的模样之后，不禁震惊，而且失望。回家后就让他的父母来退婚。阿慧伤心难过，哭得像个泪人。阿慧的婶婶见阿慧哭得如此伤心，心软了下来。她说道：阿慧，不要难过，像阿成这种只看外表不看内心的人，认识他的德行反而是好事，你又何必难过呢？一旁阿慧的叔叔也劝阿慧说：阿慧啊，你只是得了一种怪病而已，你放心，我和李叔叔一定会想办法治好你的病，等你的病治好了，还怕嫁不出去？至于阿成，我算是看清楚了他这个人，听说你生病了，他只在乎你容貌变成什么样，根本不在乎你的病情，也不和我们商量下如何帮你治病，就要退婚，实在是可恶之极。阿慧含泪说道：叔叔婶婶，你们说的我清楚，我一来难过自己的容貌被毁，不敢出门，只能整天待在家里；二来还要给你们添麻烦，花了家里不少的钱。还有就是我也没想到阿成是这样的人。可是阿慧被退婚的事情很快传开了，
那些嫉妒阿慧美貌的大姑娘，小媳妇整天将阿慧被退婚的事情放在嘴边，有时候还故意到阿慧家附近大声讨论此事，这让阿慧备受打击，原来的那份自信消失得无影无踪，整天唉声叹气，也有些心灰意冷。另外，她也觉得对不起叔叔婶婶，让他们为自己的病操心和花钱。那天晚上，连续很多天没有出过门的阿慧，在家里待着实在是闷得不行，所以她一直想找个机会出去透透气。她曾经在白天的时候戴着面纱出门，不过很快有人跟着她说三道四，所以阿慧决定等叔叔婶婶睡着之后，晚上趁着月色独自出门走一走，呼吸呼吸外面的新鲜空气。她和婶婶点着油灯纺了一会儿纱后，催着婶婶去休息。她等他们熟睡之后，蹑手蹑脚地打开了门，走了出去，不知不觉走到了村口，看着月亮，想想自己的遭遇，她忍不住流下了眼泪。要是在平时，她一个人根本不敢走夜路，可是现在因为自己的病，她不得不趁着晚上出来透透气。忽然她听到旁边有动静，仔细一听，好像是女子哭泣的声音。阿慧顿时吓得冷汗直冒，准备迅速地赶回去，可是她转念一想，这大半夜的谁会在这里哭泣呢？难道还有谁比自己更加的伤心难过？所以阿慧停下了脚步，而且还壮了壮胆，顺着声音走了过去。很快她发现声音来自村口的一个枯井，阿慧立即意识到自己可能遇到了不干净的东西，因为村口的枯井已经很多年了。听村里的老人们说，很多年前村子附近发生了干旱，为了生存，村里人凑了钱请了人在村子周围挖水井，最后在村口挖出了水，而且井水甘甜爽口，源源不绝，因此解了附近几个村的燃眉之急。可是干旱过去后，风调雨顺，反而这口井则苦干了。有人说水井完成了它的使命，所以休息了。为了避免村中的孩童不慎跌入水井，村里的人不仅会提醒家里的孩子别去水井旁边玩耍，还在水井旁边做了一个围栏。阿慧心里想到，难道有人想不开跳入了水井？我被退婚这么丢人的事情，整天被人在背后说三道四，我都不会做傻事，他为什么要想不开呢？想到这里，阿慧翻过围栏来到井边，打开井盖，怯怯地说道：你是谁？为什么会在枯井里？难道你是不小心掉进去的吗？还是为了什么事情想不开呢？话音刚落，枯井中女子叹了口气说道：你叫阿慧吧，听说你现在变得奇丑无比，而且因此被退婚，你觉得活着还有意义吗？不如下来给我做个伴吧。女子的声音凄婉绵长，阿慧打了个冷噤，她不是没有想过一了百了，可是叔叔婶婶的养育之恩还没报答，怎么能就这样离去？可是枯井中女子的话让她头脑发晕，犯了糊涂，觉得她的话十分可信。阿慧竟然鬼使神差地抬起了脚，一只脚跨上了井口，准备跳下井里。忽然一只老鹰从旁边的树上飞起，还发出了鸣叫声，一下子让阿慧惊醒。阿慧这才意识到自己差点做了傻事，她立即对着井里说道：姑娘，你到底是谁？是人还是鬼？为什么会劝我跳井？你这不是害人吗？你不会是要找替身吧？我什么地方得罪了你？你为什么要蛊惑我做傻事呢？对了，我听你的声音，好像我们并不认识，你为什么知道我是谁，对我的事情如此清楚？井中的姑娘说道：我常听路过的人谈起过你，所以你的事情我知道一些。你说我蛊惑你？你大半夜的不睡觉，一个姑娘家跑出来，不是就是想不开吗？我是怕你犹豫，劝劝你而已。阿慧立即说道：没错，我有时候是想不开，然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我父母虽然不在了，但是我叔叔婶婶的养育之恩尚未报答，怎么能舍他们而去？
就算我一辈子嫁不出去，也不会做让我叔叔婶婶难过的事情。你是不是因为想不开才跳下去的？你别担心，我这就让我叔叔婶婶找人来救你。且慢，阿慧，你真是个好姑娘，你不用回去找人来救我，你一个人就行。如果你帮我的话，我也会帮你。阿慧说完，刚准备回去找人时，井中的姑娘说道：我一个弱女子，如何能把你从枯井中救出来？莫非你真的不是人？阿慧好奇地问道，忽然觉得冷汗直冒，可是对方有求于自己，善良的她不忍心离开。井中的女子说道：是的，我是冤魂，生前我叫阿莲，我不仅死得很冤，而且被人下了镇魂符，让我既不能脱身，也无法投胎转世，只有你能救我。阿慧虽然害怕，但是想着井里的姑娘不仅被人害死，还被人下了镇魂符，顿时动了恻隐之心，并且痛恨始作俑者，所以他没有离开，而是问如何救他。前面不远处有个土地庙，你从香炉中拿一些香灰撒在井里就可以了。阿莲回答道。可是阿慧有些犹豫，她怕阿莲出来了后会害自己。正当阿慧犹豫的时候，阿莲说道：阿慧，你放心，我比你们人更加讲诚信，我出去后不会害你，我刚才蛊惑你是想试试你而已，不是真的想让你跳进去，不然那只猫头鹰怎么会突然飞走，惊动你呢？阿慧想了想，还是赶紧去了不远处的土地庙，从香炉中抓了2把香灰，回到井边之后，将香灰撒了下去。不多时，一个白影从井中飘了上来。借着月色，阿慧发现阿莲虽然穿着一身白衣，面容苍白，但是很明显阿莲是个漂亮的姑娘。而阿莲赶紧给阿慧行礼，表示感谢。阿慧赶紧说道：阿莲姑娘，你不用谢我。对了，你为什么会在井里？到底有什么冤屈？不妨和我说说，兴许我能帮你。可是阿莲好像不愿意提及自己的伤心往事，她并没有直接回答阿慧的问题，而是问道：阿慧，你深更半夜的不睡觉，跑出来干什么？我刚才说的都是听别人说的，难道是真的？可否跟我说说呢？阿慧仿佛遇到了知心好友，把满肚子的委屈说了出来。阿莲叹了口气说道：哎，人啊，总是只注重外表，不注重内心，其实我何尝不是这样呢？如果你相信我的话，我可以帮你治好你的怪病，帮你恢复原来的容貌。如果那样，你还会去找阿成吗？俗话说，爱美之心人皆有之，更何况阿慧原本就很美丽，所以她立即说道：真的吗？那真是太好了，这样我叔叔婶婶母就不用为我的事情操心了。我已经认清楚了阿成，我自然不会再嫁给他的。阿莲点了点头说道：那你带我回家吧，我去你的房间帮你治病。放心，别人是看不见我的，因为你是我的有缘人，才会见到我。阿慧见时候也不早了，万一叔叔婶婶起夜，意外发现自己不在家里，肯定会很担心，所以他赶紧带着阿莲回到自己的家里，进了自己的房间，关上门后点了油灯。阿莲举起双手，让阿慧闭上眼睛，然后对着阿慧的脸一通比划，随后让阿慧睁开眼睛。阿慧惊讶地发现自己的模样完全恢复，脖子上的大包也消失。阿慧欣喜异常，仿佛在梦中一样，不敢相信，可是一切都是真的。因为他掐了自己的大腿，发现很痛，他立即对阿莲表示感谢。阿莲问阿慧接下来有什么打算。阿慧想了片刻说道：你也知道，我们女子迟早是要嫁人的，而且婚姻的事情自己也不能做主，我只希望能够嫁一个如意郎君。阿莲点了点头说道：是的啊，这也许就是我们的命。不过阿成这样侮辱你，你没有想过报复他吗？至少要给他一点教训，你说呢？阿慧说道：话虽如此，我一个姑娘如何报复和教训一个男子？只要我能嫁一个好人家，过上幸福的生活，让他去后悔就行了。
阿莲思索片刻说道：阿成应该是第一次见你吧？你现在的样子他肯定认不出来，找个机会和他偶遇，我躲在你的香囊里面，我会帮你教训教训阿成。阿慧点了点头，然后和阿莲像好朋友一样的聊了起来。只不过每次阿慧问阿莲的情况时，说帮他洗刷冤屈，让他可以早点投胎转世时，阿莲都避而不答或者岔开了话题，阿慧不好追问，只好继续聊点别的话题。二人聊到深夜，阿莲才躲进了阿慧的香囊里，阿慧则赶紧休息。第二天起床后，阿慧的叔叔婶婶见到阿慧恢复了原来的模样，都十分高兴，而且再次开始替阿慧张罗婚事。不过这一次，阿慧希望叔叔婶婶能够同意自己和阿信在一起，他们有些犹豫，毕竟阿信家里实在太穷，而阿慧怪病痊愈的消息很快传了出去，又有人开始上门提亲。阿莲在阿慧的香囊中提醒道：阿慧，今天你去趟集市，一定会遇到阿成，到时候我们一起好好的教训教训阿成，让他长长记性。阿慧觉得有道理，便跟婶婶说要去趟集市买些针线回来做刺绣，然后去了集市。果然到了途中，阿慧看到迎面走过来的阿成，只不过阿成没有见过阿慧原来的模样，并不认识阿慧。当阿成见到阿慧时，瞪大了眼睛，一直盯着阿慧，神情有些猥琐的样子，让阿慧觉得有些恶心。而阿莲立即提醒道：阿莲，赶紧假装崴了脚，然后听我的，你放心，我说的话只有你能听得见，别人听不见。阿慧赶紧假装崴了脚，还低头啜泣。阿成赶紧走了过来，问阿慧需不需要帮忙。阿慧在阿莲的交代下，故意害羞的点了点头。阿成赶紧背着阿慧往前走，问阿慧要去哪里，要不要先去他的家里歇一歇。阿慧没有直接答应，而是说自己需要想一想。走了1-2里路，来到一片小树林，阿成有些气喘吁吁，他对阿慧说想停下来歇一歇。阿慧有些担心，毕竟这是小树林，周围没有任何人，万一阿成起了歹心，一个姑娘如何能逃得过。不过阿莲让他放心，阿慧同意之后，阿成停了下来，放下了阿慧。可是阿成立即嬉皮笑脸，要调戏阿慧。阿慧虽然生气，可是他知道自己不是阿成的对手。正当他暗暗叫苦的时候，忽然一个麻袋从天而降，套在了阿成的头上。阿慧看见阿莲将阿成推下了山坡，这下阿慧反而担心会闹出人命。不过阿莲说：你放心，我们只是教训他一顿而已，替你出口恶气，他不会死。说完还拉着阿慧一起去打了阿成一毒，然后一起赶往集市。不过阿慧还是担心阿成，他不想闹出人命，所以回头看了看阿成。阿慧见阿成去掉了麻袋，跑上了山路，才赶紧离去。可是阿成在后面紧追不舍，好在有阿莲的帮忙，他们很快摆脱了阿成，到了集市。然而等阿慧回来时，听到了一个惊人的消息，说阿成被人套了麻袋，被活活打死，而且打死他的人被抓住了，竟然是阿慧一个村的男子阿信。阿慧简直不敢相信这件事情，毕竟是他和阿莲教训了阿成一毒，而且亲眼看到阿成从山坡下爬了上来，还追了自己，怎么好端端的死掉了呢？不过大家都说阿信喜欢阿慧，他得知阿成跟阿慧提亲后准备结婚，阿信本来就恨阿成，可是阿慧又被阿成退婚，因此阿信对阿成怀恨在心，想替阿慧出口恶气，所以才会痛下杀手。阿慧想问阿莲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可是阿莲怎么都不出现。他知道阿信是被冤枉的，可是他不知道如何替阿信脱罪。正当阿慧一筹莫展之际，忽然阿莲出现了。阿慧赶紧问阿莲究竟是怎么回事，他们明明只是教训了阿成一毒，看着他好好的，怎么会被阿信给打死了呢？然而阿莲的一番话让阿慧倒吸了一口凉气，原来阿莲所做的一切都是在利用阿慧，可是阿慧又没有理由怨恨阿莲，因为阿莲这么做有他的道理。原来阿成几年前在县城做生意，其实是假的，
他一直在阿莲的饭馆做伙计。由于阿成能说会道，而且长得帅气，用甜言蜜语哄得阿莲十分欢心。阿莲一心想嫁给阿成。阿莲的母亲早逝，父亲含辛茹苦养大了阿莲，对她十分疼爱。不过他始终不同意阿莲嫁给一个从农村进城的阿成，最主要的是他觉得阿成为人不踏实，心思让人猜不透，感觉有些心术不正。可是阿莲铁了心要跟阿成在一起，仗着父亲对自己的疼爱，苦苦哀求父亲。可是阿莲的父亲还是不同意，而阿成竟然给阿莲出主意，来个生米煮成熟饭。单纯的阿莲竟然一口答应。阿莲的父亲直接气了，中了风，瘫痪在床。阿莲开始有些后悔，不过生活还得继续，饭馆只好交给阿成来打理。她希望嫁给阿成之后精心照顾父亲，用行动证明自己没有看错人。然而让阿莲没有想到的是，阿成接管了饭馆之后，也很快娶了阿莲。不过当阿成拿到阿莲家中的房契之后，背着阿莲将他家的房子和饭馆都卖掉了。阿莲得知情况之后，阿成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，阿莲变得无家可归。而他的父亲虽然不能说话，但是能够听明白阿莲说的意思，结果气得吐血而亡。阿莲虽然明白阿成根本就是个薄情寡义的骗子，可是他还是没有死心，觉得阿成应该有什么苦衷。等他安葬了父亲之后，决定来阿成家找阿成问清楚，因为阿莲坏了阿成的孩子。听到这里，阿慧怒道：阿莲，我以为阿成只是贪图美色而已，没想到他还这么恨，竟然是个大骗子，害得你父亲病故，让你无家可归。那后来呢？阿莲叹了口气说道：由于我身无分文，又没有落脚之地，便想着来找阿成。可是你也知道，县城离你们这里近100里，我又不好意思张口乞讨，只能靠喝水和野果充饥。等我到了你们的村口时，已经是傍晚时分，当时我饿得都快晕倒了，于是我薅了个石头坐下来歇歇脚。这个时候我遇到了阿信。阿信怎么了？难道你的死和阿信有关？我看的人很忠厚啊，你千万别告诉我是他害了你啊，我还准备求我的叔叔婶婶同意我嫁给他呢。阿慧急切地问道。阿莲气愤地说：阿慧，你和我一样的单纯，要知道龙画虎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阿信看上去老实，其实一肚子坏水。他见我是个陌生人，就假惺惺地问我需不需要帮助。我就跟他打听阿成住在哪里，结果阿信说他认识阿成，可以直接带我去他的家里。我看他样子很憨厚，再加上我饿得不行，希望早点找到阿成，想问问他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，所以我就跟着阿信往前走。可是阿信竟然把我往偏僻的地方带，当我发现不对劲时，已经晚了。阿信竟然要对我欲行不轨，我誓死不从，撞到了旁边的大树，当时断了气。阿信见我死了之后，先是将我藏在草丛里，等天完全黑了下来之后，又悄悄地将我扔进了那口枯井。为了怕我报仇，他连夜去找了镇魂符，顺着绳子下到井里，贴在我身上。等我到了地府，我才知道阿成骗了我的人之后，又骗了我全部的家产，回到家中买了田地，还要上门提亲娶你。我跟路过的鬼差诉苦，他们说让我等有缘人，没想到那个有缘人就是你。我让你用香灰除掉了我身上的镇魂符。没错，我是想利用你帮我报仇，但是我并没有想过害死他们。可是你对我有恩，而这2个人都和你有关系，无论你是嫁给阿成还是阿信，都不会有好结果，所以我必须帮你教训阿成，然后再帮你认清楚阿信。阿慧赶紧问道：我相信不是你做的，可是阿信为什么要杀了阿成呢？难道他们之间有什么深仇大恨吗？阿莲说道：阿信和阿成本来就认识，他嫌阿成有钱了之后，回来就跟你提亲，还定下了亲事，他便怀恨在心，早就想教训阿成。后来你变丑了之后被退了婚，
阿信对你也没了想法。不过我治好了你的病之后，他觉得很蹊跷，便一路跟踪我们赶往集市，不过他看不到我。途中他发现阿成被你用麻袋套住了头，推下山坡，打了一毒，十分好奇。更好奇的是，阿成追你的时候，你突然被我带走，他觉得是个机会，想栽赃陷害你，于是他拿着麻袋假意和阿成打招呼，趁着阿成不防备，用麻袋套住了阿成的头，将阿成害死，企图嫁祸给你。不过被路过的人亲眼看到，将他抓住，他连嫁祸的机会都没有。阿慧听完这些之后，顿时觉得人心叵测，感叹自己在婚姻大事上遇到了2个人，却都是心术不正的人，也感慨自己会不会这辈子都遇不到对自己真心的人。阿莲笑了笑说道：如今我大仇得报，我很快就会去投胎转世，我可以跟你透露一个消息，你的真命天子很快就会出现。阿慧好奇地问阿莲，他会是谁？阿莲说道：你可曾记得几年前你上山采药时救过一个在山间游玩的男子？他是个书生，骑着马游览风景，结果马失前蹄掉进山沟，是你救了他，还喊人将他抬到村里医治。他当时就对你动了心，对你念念不忘，只不过他回去之后寒窗苦读，一心想考取功名再来找你。如今他已经中了举人，明天就会来你家里提亲，这次你不要拒绝，我请地方的差役帮你们查过，你们确实有一世情缘，而且是恩爱夫妻，儿孙满堂呢。阿慧听得云里雾里。然而第2天发生了2件事。第一件事情就是阿信在公堂之上招认了自己的罪行，得到了应有的严惩。而第2件事情就是举人周鹏程来到阿慧到家里提亲。阿慧没想到当年的一次善举成就了自己的一桩婚事，成就了自己的幸福。阿慧嫁给周鹏程之后，他们夫妻恩爱，生儿育女，阿慧相夫教子。周鹏程几年之后高中进士，为官一方，造福百姓，而阿慧跟他过上了幸福的生活，还将叔叔婶婶他们接到身边照顾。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。民间故事：女子好心收留鹦鹉，每夜怪事接连发生，木匠却说驼是在救你。明朝年间，济南府章丘县的女子素云端坐在梳妆台前，无精打采，呵欠连天，看着镜子中自己重重的眼袋，黑黑的眼圈，干燥的皮肤，她愁烦不已。陪嫁丫鬟小翠说道：小姐，是不是昨晚又被老鹦鹉吵得没睡好？姑爷回来肯定会心疼的。不行，我去把它抓去喂猫。素云连忙制止道：小翠，你怎么能这样做？那可是一条生命，更何况还是我把它带回来的，那我是救了它还是害了它？素云出生于一个普通的农户家庭，他的父亲陈俊山和母亲吴氏常年在县城做生意，所以他一直和爷爷奶奶生活在一起。素云14岁那年，家里的生意越做越大，他的父母在县城买了宅子，将素云他们接到县城生活。素云顺理成章地成了富家小姐，最后由父母做主嫁给了刘志远。刘志远虽然是富家公子，但他毫无纨绔子弟的坏毛病，他性格温和，对素云疼爱有加，因此小两口婚后恩爱有加，甜甜蜜蜜，如胶似漆，难舍难分。只可惜素云的公爹因为身体不适，生意上的事显得力不从心。刘志远除了忙于生意上的事情，还经常外出谈生意，一走就是几个月甚至半年。素云虽然能够理解丈夫，但是在她闲下来后，尤其是在夜深人静的时候，独守空房的素云思念疼爱她的相公，有时候会默默地流下眼泪，甚至躲在被窝里哭泣。那天素云得空带着丫鬟小翠去繁华的街上买东西，顺便散散心，忽然发现不远处有几个孩童围着一只鸟，一边打还一边说：快点给我说吉祥话。
素云走过去一看，发现地上有只受伤的鹦鹉，他连忙制止孩童们不要糟践鹦鹉。有个孩童说道：“姐姐，鹦鹉都会说话，我们只想它说几句吉祥话而已。”素云赶紧让孩子把鹦鹉交给他，可是孩子们不同意。素云拿出一盒刚买的糕点递了过去，孩子们一拥而上分食素云的糕点。素云赶紧带着鹦鹉去了附近的医馆。大夫看了看说道：“这只鹦鹉羽毛暗淡粗糙，而且十分凌乱，一看就是一只老鹦鹉，就算救了也活不了多久，何必劳神费力救它呢？”可是当他看着素云拿出来的碎银之后，立刻细致而又耐心地替鹦鹉处理了伤口。素云这才带着鹦鹉回家，细心地照顾鹦鹉。鹦鹉伤好之后精神抖擞，见到谁都会说吉祥话，全家人都很喜欢它。尤其是素云有了鹦鹉陪她解闷，不再觉得那么的孤单。可是从几天前的晚上开始，原本晚上很安静的鹦鹉叽叽喳喳地叫个不停，吵得素云没法睡觉，让她饱受折磨。但是到了白天，鹦鹉却很安静。当小翠说要把鹦鹉拿去喂猫，善良的素云还是赶紧制止。不仅如此，素云还觉得鹦鹉可能生了病，又送它去了医馆。可是大夫说鹦鹉就是老了点，一切正常。由于晚上睡不好，素云给公公婆婆请安之后，想躺下休息。忽然小翠手里拿着一封书信跑了过来，激动地说道：“小姐，好消息，姑爷来信了，说过几天就回来。”素云赶紧接过书信，认真地看了起来。信中刘志远满是对他的关怀和思念之情，信中特别提到他回来之后，希望能够见到一个温柔贤惠、容光焕发、精神抖擞的美娇妻。素云想着他朝思暮想的相公要回来，他赶紧穿好衣服起床，带着小翠去街上买些新衣服和胭脂水粉，因为他想将最美的一面展现在相公面前。且慢，陈夫人，我有话和你说。忽然身后有人说道。素云和小翠回头一看，原来说话的是路边摆摊算命和素云很熟的刘先生。1年前，素云和小翠在街上遇到一伙人，不仅砸了他的算命摊，把他打得鼻青脸肿，不仅如此，还逼着刘先生赔他10两银子的医药费。素云见刘先生可怜，就让小翠去打听了情况。原来刘先生给县城的一个恶霸算命，说他3日之内必有血光之灾，轻则被人暴打一毒，重则死于非命。恶霸心想，只有他欺负人，怎么可能会被人打？因此扬长而去。然而到了第2天，恶霸在街上遇到几个陌生人，想敲诈一笔，没成想那几个人是省城来的狠角色，结果恶霸被暴打了一毒，他便来找刘先生出气，还扬言3天内如果拿不出10两银子的医药费，就让刘先生见不到太阳。恶霸走后，刘先生蜷缩在墙角痛哭。素云从身上拿出10两银子，让小翠给刘先生送了过去，解了刘先生的燃眉之急，甚至可以说是救了刘先生一命。第2天下午，恶霸就迫不及待来收银子。他拿到银子之后，带着手下去胡吃海喝，结果晚上喝醉了，酒掉进河里淹死了。百姓们无不拍手称快，刘先生也因此名声大振，人称刘半仙。事后素云才知道，刘先生原本是个木匠，不知道什么原因瘸了一条腿，后来摆摊做了算命先生，勉强可以糊口度日。从那以后，刘先生每次见到路过的素云，都会热情地和他打个招呼。可是今天刘先生话里有话，所以素云赶紧停了下来。陈夫人，你是不是睡眠不好？刘先生把素云和小翠带到一个没人地方问道。素云没有隐瞒，赶紧将他救回鹦鹉。鹦鹉吵得他没法睡觉的事情说了一遍。刘先生说道，我可以明确地告诉你，鹦鹉这么做是在救你，记住从今天开始，你只能白天睡觉，到了晚上千万莫要睡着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天机不可泄露，
我只能说这么多。素云听了之后大吃一惊，她忽然想起每天晚上迷迷糊糊睡着时，似梦非梦中发现有个黑衣男子来到她的房间，还莫等她看清楚对方的模样，就被鹦鹉给吵醒。一旁的小翠立刻紧张了起来，她说道：小姐，听说这刘先生算得很准，上次那个恶霸就是先例，你一定要听他的，从今晚开始我打起精神看着你。素云将信将疑地带着小翠回到家，有丫鬟告诉素云说鹦鹉已经不知所踪。素云找了一番却没找到，心里有些失落。小翠赶紧伺候她躺下睡觉。到了晚上，小翠叫来几个丫鬟轮流陪着素云说话，生怕她睡着。可是素云不习惯白天睡觉，偶尔睡着也是睡得很浅，2天下来变得更加憔悴。这种状态如何面对相公？想到这里，素云在致远书信上写的归期的前天晚上，她借口出去方便一下，溜到另外一个房间去躺下，想好好的睡一觉，养足精神等丈夫回来。素云很快就进入了梦乡，而那个黑衣男子再次来到了她的房间。素云这次看清了男子的模样，她忍不住说道：栓主，你怎么来了？过去的事情是我对不起你，我也是身不由己。上次我已经和你说得很清楚，你我都是有了家庭的人，该珍惜眼前人才对。原来男子是他在乡下生活时和他青梅竹马的栓主，由于素云父母不在身边，经常被村里的同伴欺负，栓主像一个大哥哥一样的保护他。不仅如此，栓主还帮着素云的爷爷奶奶做砍柴、劈柴、挑水这些体力活，若是他们生病，会像亲孙子一样的照顾他们。素云的爷爷奶奶十分喜欢栓主，甚至觉得等素云长大之后应该嫁给栓主，这也是情窦初开的素云的意思，因为她早就和栓主互生情愫，私定了终身。后来栓主拜师学艺成了木匠，他为了方便照顾素云他们，他很少去外地干活，即使出去做事，顶多3、5天就会回来，这让素云和他的爷爷奶奶感动不已。因此素云的爷爷奶奶趁着素云父母回家探亲的机会，提出让素云和栓主先把婚事给定下来。可是素云的父亲一口拒绝，他说道：爹娘，栓主确实是个好孩子，对咱家有恩，但是一码归一码，不能因为报恩就把我们唯一的女儿素云嫁给栓主。而且我们已经在县城买了宅子，很快我们就会把你们接到县城生活，我们会给他找一个门当户对的亲事。爹娘，你们也不想让你们一手带大的亲孙女跟着栓主吃苦受累吧？素云的爷爷奶奶见儿子这么说，也就没有再坚持下去。素云得知此事之后，哭得像个泪人，她苦苦哀求父母和爷爷奶奶，但毫无效果。她怕栓主知道后比她更加伤心，所以莫敢告诉栓主。很快，素云的父亲陈俊山去镇上找到了个正在翻建新宅子的朋友，让他的朋友请栓主去做事，而且将工钱由正常的5两银子提高的50两，但是要将栓主留住几天。栓主也想多挣钱，给素云体面的婚礼和更好的生活，便答应了此事。临走前还特地将这个好消息告诉了素云。素云听罢，强忍悲痛的嘱咐栓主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栓主去镇上干活的那天，素云全家搬到了县城，可他从未忘记过栓主，甚至想偷偷的回家看望栓主，但都被父母知晓后拦住，这让素云伤心不已。为了从痛苦的泥潭中走出来，他将全部精力放在读书识字、学习琴棋书画和各种礼仪上。很快，聪明的素云便从一个农家姑娘脱胎换骨为一个富家千金小姐，而且她还身不由己地嫁给了门当户对的公子刘志远。素云以为这辈子都不会再见到栓主，然而命运很快把他们交织在一起。那天，素云的公爹让管家请了几个工匠回来，将那几间屋子翻建一下，而其中的木匠竟然是栓主。
尽管时隔多年再次重逢，依然激动不已。那晚，独守空房的素云思念丈夫，又想起和栓柱之前经历，辗转反侧。忽然房门被打开，栓柱穿着一身黑色衣服跑了进来，和素云诉说相思之苦。原来那次栓柱在镇上干完活，拿到了工钱，便高高兴兴地回家，准备买聘礼，请媒婆登门提亲。然而他看到的却是人去屋空。栓柱并不傻，他顿时明白一切，知道是素云的父母嫌弃他这个木匠。伤心的栓柱每天以酒浇愁，躲在房间里不出门。很快他把自己折磨的人不像人鬼不像鬼。村里有个叫翠莲的姑娘，曾是素云在乡下最要好的姐妹，她一直默默地喜欢着勤劳有志向的栓柱，只是她碍于和素云是好姐妹，只能把这份感情深埋在内心。当她得知栓柱目前的状况后，每天都会去看望栓柱，给他做好吃的。栓柱不开门，他就把饭菜放在房门口，然后留下来和栓柱说说话，才会离开。那天栓柱的父母下地干活，翠莲做了他最拿手的小吃来找栓柱。栓柱有些被翠莲执着的精神所感动，他打开房门，趁着酒劲，一把将翠莲拉进房间。栓柱酒醒之后有些懊悔，但是事情已经发生，作为男人他要承担责任。他想着这辈子恐怕和素云有缘无分，便将翠莲迎娶过门。然而感情这东西容不得半粒沙子，仅凭一时冲动迎娶了翠莲的栓柱，很快发现满脑子都是素云，难以面对翠莲并和他就这样生活下去。因此栓柱借口想多挣些钱，要给翠莲更好的生活，独自来到县城做木匠，希望有机会能见到他朝思暮想的素云。那天栓柱意外得知素云家的管家找工匠翻建屋子，他见机会难得，主动说只要一半的工钱，另外一半工钱就当是孝敬管家。管家现有便宜可占，便答应了栓柱。素云听到这里也很难过和自责，可是有缘无分是常有的事情，他只能感叹命运的捉弄，造化弄人。而且素云知道翠莲是个勤劳善良的好姑娘，所以素云叮嘱栓柱要接受现实，珍惜翠莲，莫要辜负了她的一片情谊。然而栓柱却一脸不高兴地离开了素云的房间，而且第二天莫来干活，从此杳无音信。可是现如今栓柱为何屡次出现在素云的梦里？素云见他栓柱不答话，又追问了一句，可是栓柱竟然扑了过来，将他摁住，撕扯素云的衣服，要欲行不轨。而且栓柱嘴里还说道，素云，我真的很想你，虽然你叮嘱我要珍惜翠莲，可是我做不到啊，我满脑子都是你，今天我一定要得到你，而且很快我们就会永远在一起。素云拼命反抗，大声呼救，可是任凭素云怎么反抗和怎么呼救都无济于事。眼看栓柱就要得逞，忽然房门被打开，素云感觉到有人在拼命地摇她。素云睁开眼一看，发现是小翠，很生气地看着她说道，小姐，你怎么能谎称去方便，躲在这里来睡觉呢？刚才你一直在挣扎，是不是做了噩梦？素云这才发现自己已经浑身是汗，可是这种事情又怎么好张口对小翠说呢？她只好谎称做了个噩梦而已，让小翠不要惊慌。次日一早，素云就带着小翠去找刘先生。刘先生似乎早有准备，他将素云和小翠带到不远处他的家里，关上门后问道，陈夫人，你昨晚在梦里发生了不可思议的事情。素云也顾不上那么多，将梦中之事以及他和栓柱的恩怨纠葛，还有相公志愿要回来，他想好好补个觉，养足精神迎接相公的事情说了一遍。你应该中了栓柱的铸魂术。刘先生若口而出。素云追问道，刘先生，什么是铸魂术？你能不能说得清楚一点？栓柱这么做究竟有何目的？刘先生说道，
这是一种很独特而邪门的厌胜术，学会它的人，他的魂魄能在晚上进入他想要进入的人的梦中。而拴柱显然是为了得到你，他一旦得逞后，你将会死心塌地地跟着他一辈子。唯有情比金坚、感情深厚的夫妻才能共同破解此术。想必拴柱也知道这个，所以他很可能提前害了志远，让此术无法破解。幸亏你在睡梦中被小翠叫醒。素云听罢忍不哭诉道：刘先生，你刚才说拴柱很可能已经害死了我相公，是不是他还可能活着？你可有破解铸魂术的方法？另外，志远说明天要回来，难道这封信是假的？素云说完，还拿出了随身携带的书信递给了刘先生。刘先生接过书信，拆开后仔细看了看，又拿着闻了闻。他掐指算了算，说道：这封信是志远写的不假，但是他是拴柱用了铸魂术进入志远的梦中，设法让志远写的，目的是让你想方设法去睡觉，养足精神等相公回来。如此一来，拴柱才有可乘之机。至于志远是死是活，我算不出来他的状况，也许这是一件好事，说不定他还活着。解铃还需系铃人，眼下要找到拴柱才是关键。话音刚落，只听见咣当一声，大门被撞开，一个男子闯了进来。众人一看大吃一惊，原来进来的人竟然是拴柱。而且拴柱阴着脸恶狠狠地说道：师傅，不用你找我，我自己来了。不过你们都逃不出我的手掌心，至于那个刘志远，呵呵，早就不在人世了。素云听罢忍不住怒道：你把我相公志远怎么样了？我们之间的事情，我早就和你说过对不起了。可是你为了得到我，丧心病狂的用什么铸魂术？即便你拴住我的人，得不到我的心，又有何用？难道你就不怕老天爷收拾你吗？还有你和刘先生认识，为何称呼他师傅？刘先生怒道：拴柱确实是我的徒弟，我见他善良忠厚，收了他做关门弟子，将毕生所学都教给了他。他出师之后，我们就很少联系了。直到你搬去了县城，他因爱成恨，因爱成魔。他偷了我残存的鲁班书，被我发现之后，争夺中让我断了一条腿。素云，你们赶紧离开，我好清理门户，报断腿之仇。可是素云知道刘先生腿脚不便，如何能敌得过年轻力壮的拴柱？刘先生已经来不及再催他们出去了，因为拴柱冲了过来。只见刘先生念动咒语，使用鲁班书中的法术和拴柱打斗了起来。然而他毕竟年迈，而且腿脚不便，很快落入下风，一个没留神，被拴柱的重拳击中胸口。刘先生口吐鲜血，倒在地上晕了过去。拴柱忽然从腰间拿出斧头，逼近素云道：本来我可以得手的，莫想到那只可恶的鹦鹉和我师傅给打扰了。我好不容易等到了机会，却被这个小翠这个丫头给搅和了。既然我得不到你，我也不会便宜刘志远那个小子。今天我就结束这一切，等你死后，我便去陪你。拴柱说完，举起手中的斧头劈向他曾经青梅竹马的爱人素云。小翠见状，护主心切的他奋不顾身地挡在了素云的前面，斧头砍中他的肩膀，小翠晕了过去。拴柱再次举起了斧头，千钧一发之际，忽然一只鸟飞驰而来，他的嘴重重地啄在拴柱的手上，顿时鲜血流出，疼痛难忍的拴柱手一松，斧头落地。素云定睛一看，原来那只鸟竟然是消失了几天的老鹦鹉。老鹦鹉张开翅膀，在屋里盘旋，寻找机会攻击拴柱。拴柱忍着疼痛，挥舞双臂想捉住老鹦鹉，可是他未能得手。忽然老鹦鹉张开利爪，从拴柱双眼划过，拴柱顿时眼前一黑，什么都看不见了。不甘心的他鬼哭狼嚎的在屋里疯狂的乱跑乱撞。此时从昏迷中醒来的刘先生捡起地上的斧头，劈向拴柱，他要清理门户，
除掉这个让他断了一条腿的孽徒。忽然一个女子冲了进来，护在栓柱的身前，斧头从女子肩膀擦过。栓柱惊呼道：翠莲，是你吗？你怎么来了这里？你为什么这么傻？我不值得你这么做。翠莲含泪说道：你走之后，我一直放心不下，我也知道素云在县城，怕你遇到她会做傻事，再说我也很想你，所以来找你。打听到你来了这里，我就赶紧过来了。别说什么值得不值得话，就像飞蛾扑火，何来理由？就像你为了素云走火入魔，你又是为了什么？素云，我们曾是好姐妹。刘师傅，栓柱曾是你的爱徒，栓柱只因爱而不得，因爱成恨，才会酿成大错。求你看在栓柱已经为此失去双眼的份上，放他一条生路吧。我会把他带回去，陪他一生，照顾他一世。翠莲，我对不起你，我罪有应得，你不必求他们。若有来世，我一定要先认识你，和你做恩爱夫妻，报答你的不离不弃之情。刘先生和素云，甚至是醒来的小翠，看到栓柱躺在翠莲的怀里，忏悔不已，都感慨万分。而那只鹦鹉似乎因为刚才的打斗耗尽了毕生的力气，落在地上。素云抱起了鹦鹉，看着多次救了他的鹦鹉，忍不住痛哭流涕。刘先生立刻冲了过来，说道：快把鹦鹉交给我，或许他就是你的丈夫。素云惊讶地看了看老鹦鹉，赶紧将它递给了刘先生。刘先生接过鹦鹉，就地打坐，开始施展他从鲁班书中学到的追魂术，想一探究竟。突然老鹦鹉睁开了双眼，刘先生和他们身旁的素云和小翠都大吃一惊。忽然一阵白烟从鹦鹉身体里冒出，一个慈眉善目笑呵呵的老翁出现在屋里。只见老翁伸了个懒腰，说道：哎呀，这些天我的身体被志远这小子的魂魄占着，真是难受死了，还被几个孩童差点给打死了。他为了吵醒素云，不让我好好睡觉。素云见老翁和相公很熟，赶紧过来跪倒在地哀求道：仙翁，你认识我相公，他现在可好？可以让我见见他吗？我好想他啊！呜呜呜！老翁一把扶起素云，说道：素云，莫要如此，真是折杀小仙了。当年我渡劫失败，被人抓住养在笼子里戏弄，险些丧命，幸亏在外做生意的志远嫌我可怜，买下我将我放生。后来就是栓柱这个臭小子，为了得到你，用什么铸魂术跑进他的梦里，让他写了一封信之后，便带着志远的身体跳了悬崖。我发现时已经晚了。为了报答志远的恩情，为了让他可以和你团聚，在志远苦苦哀求之下，我便让他的魂魄附在我的身上。他思念你心切，飞了回来，结果被一帮顽皮的孩子给抓住，幸好被你救了。他能看到栓柱想方设法用铸魂术进入你的梦中，所以吵得让你无法睡眠。可是他魂魄越来越弱，我不得不让他歇息了几天，所以你们以为他失踪了。今天得知栓柱要孤注一掷，和你们同归于尽，所以对你判死相护，同时也激发了他体内的潜能，应该可以复活。如今因爱成魔的栓柱已经幡然醒悟，也算不错。老翁说完，挥了挥衣袖，只见刘先生和小翠的身体康复，只是栓柱仍旧双目失明。老翁再次挥动了衣袖，顷刻间众人发现他们身处在一个冰冷刺骨的山洞中，而不远处的石床上躺着双目紧闭的刘志远。素云飞奔了过去，抱着志远放声大哭，众人无不落泪。素云哀求老翁救醒相公，老翁摇了摇头。素云忍不住抱着志远痛哭不止，他的泪水滴在了志远的胸口，打湿了他的衣襟。忽然志远缓缓睁开了双目，深情地看着娇妻素云，二人抱头喜极而泣。我该送你们回去了，然后我想美美的睡一觉。老翁说完，又要挥动衣袖搀扶着栓柱的翠莲，
一下子冲了过去，抓住了老翁的衣袖。他含泪说道：昔日我相公失去了素云，整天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为了他我曾吃斋念佛，佛说一念成魔，一念成佛。如今我相公已经醒悟，还请仙翁治好他的眼睛，不是因为我怕照顾他太辛苦，实在是他还年轻，未来的路还很长，就请仙翁给他改过自新的机会。老翁看了看翠莲，并没有说话。志远来到仙翁跟前说道：仙翁，就请你成全了翠莲姑娘，拴住的眼睛是我弄瞎的，你就算是帮帮我。素云也过来求情，老翁点了点说道：哎，问世间情为何物，直叫人生死相许。拴住你能有翠莲这样的妻子，是你这辈子最大的福分啊！你竟然险些错过，你若再辜负翠莲，天理难容啊！老翁说完，再次挥了挥衣袖，拴住双目恢复，他赶紧磕头谢恩，然后从怀里拿出鲁班书递给刘先生，然后跪倒在地说道：师傅，弟子昔日罪孽深重，险些酿成大错，这本书我还给你。你因学了俗称缺一门，官、寡、孤、独、残，得鲁班术注定孤独终老，无人送终。我因学了它，失去了双眼，幸亏有我娘子翠莲和素云夫妇替我求情，仙翁施法让我恢复了双眼。所以师傅，请你给徒儿一个机会，跟我和翠莲回去，我们会奉养你一辈子。刘先生感慨万分，他接过鲁班书，将它撕得粉碎。仙翁见一切尘埃落定，施法将他们送到刘先生的家中。栓柱和翠莲带着刘先生辞别了素云夫妇，而素云和志远手挽手，肩并肩，高高兴兴地回到家中，让身后的小翠觉得是个多余。后来素云和志远给小翠找了个好人家，风风光光地把她嫁了出去。不仅如此，他们在县城开了个木匠铺，送给了栓柱和翠莲，他们一起照顾年迈的刘先生。栓柱和翠莲、素云和志远还有小翠夫妇三对夫妻都十分恩爱，各自生儿育女，行善积德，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逢年过节，他们聚在一起，那种热闹温馨的气氛真是羡煞旁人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高朗分享的内容，欢迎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订阅加分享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